哎，排队。怎么事儿？哟，怎么哪儿都有你？你叫那个何晨光。对对对对，我叫王彦斌，你记住了啊？我必须得记住啊，说明哪次又碰上了你。你给我等着，我一定等你。排队先。你干嘛推啊你？我推你怎么了？不是你干嘛呀？这是我还怎么了？干什么？吃饱了撑的。你这是什么情况？报告，新兵体检。哼，欢迎来当兵。有个性，帅。没关系，回头你就干净了。该干嘛干嘛。你将是神枪手四连的精英，而我只能是一个六连的普通步兵。我们都是步兵。不一样，你是王牌连队的步兵，而我只能是普通连队的步兵。去吧，神枪手四连在等着你。对不起。何晨光，别以为我就这么认输了。怕了？怕？走着瞧，我会成为全团最优秀的列兵。别以为你在神枪手四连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时刻准备着。待命。年轻的士兵就是这样，充满了无穷的斗志，却又为彼此的真诚而感动。这就是军队的魅力。我的老板挂了，我没有救活你。比他们都聪明，你能聪明点逃脱就是胜。庆幸的是啊，你没有跟他们同归于尽。这一次的失败是不可抗拒，他们是政府行为，就是我们所有的人马都出动了，也抵挡不过中国的武警，所以这次的失败跟你没有任何。非常感谢你能亲自来接我。杰子，我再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你现在已经复职了。什么？由于你出色的表现，你秘密行动能力，再加上我跟董事会的推荐，他们让你复职，负责秘密行动。我知道，一定是有一块难啃的骨头，公司需要我，是吗？你说的对。南美需要。我非常热爱火热，那里的丛林也几次想要我的命，可是我都没舍得给你。
这次你去南美执行一个特殊的任务，你的小队已经在那边了，你到那边去与他们会合。好，我马上出发，我不会把我的小队搁在南美的。你告诉我，他们都活着吗？杰克挂了，怎么回事？指挥失误。公司为什么就不能找一个比猪聪明点的人来指挥呢？蝎子，我现在需要你，你知道，你是这个世界上最棒。这次南美的失败，我承担下了所有的责任。我需要你去为我取得胜利，还有那群猪指挥的公司也需要啊，我都明白。会去的，但是杰克的抚恤金一分钱都不收。你放心，杰克的抚恤金我会加倍的给你。蝎子，你记住，你在我的心目中永远是最棒的。我希望你再一次能证明自己，在南美取得胜利。我等着你胜利归来。这就说得通，那我们怎么办？报警。电话被切断了。娶你，我得娶你，你知道吗？唐二林，唐二林，咱俩结婚，咱俩结婚，知道不？哎，站住！这是你们的高跟鞋，这是你们的便装，这些便装都是按照你们的尺寸量身定做的，现在立刻去给我换好的，三分钟以后在这儿集合，开始。帮忙吗？
宝贝儿，妈妈好想你了。交给你了。加油。晓得。嗯，伯母，你的意思是我显得更幼稚吧？啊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说你显得挺年轻的。嗯，有的人呐，长得就是显得年轻。哎，你看猪王八，谁都看不住他50多岁了，还以为他47、8呢。那你说的。真的啊，伯父。嗯啊，不说我都没看出来。那真的。你和朱旺哥一块上街，是不是有人把你当成朱旺哥的哥哥了？哎呀，你也太离谱了吧，还哥哥呢，叔叔还差不多。真的很年轻啊，我就会这么觉得呀，真的。吃菜啊，多吃多吃。谢谢奶奶。明，来吃菜。谢谢。要喝张总。好了好了，来，快坐坐，准备好。好，差不多咱们来，看。再来一个 ，OK， 好不好？